接下来是我们的切块机，它可以切牛轧糖、米血、雪 Q 饼、雪花饼。我展会只有带单刀，其他有单刀跟双刀，有360型跟600型，尺寸一样都可以做客制化，切割的厚度3公分内都可以做切割。我现在有做一个改良，是我这边有一个防手的，减少了意外发生。太多人反映说这个很危险，就做了这个小的改良。这边做透明亚克力板，知道说我的机器有在运转，它都会亮灯，然后开关在这边，紧急开关跟我们的控制开关，尺寸一样都可以去做客制化，一样私讯我。